十二位老板、社高老师、两位老师和在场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叫江南，今年24岁，来自辽宁沈阳，广播电视编导专业。今天呢，想在这儿找到一份传媒类的编导和影视类创作型的工作。谢谢大家。又栽到了我的手上，对吧？是，学的是我的专业，广播电视编导，学的是我正在讲授的专业，对吧？是。这个专业学的怎么样啊？还成。今年毕业吗？对，刚毕业。找到工作了吗？在我们那个家乡的电视台，做过大半年的实习编导。因为电视台的现在的体制呢，就是说想进电视台很难。我希望能到一个更广阔的平台上去实现我自己的梦想。这个更广阔的平台是什么？北京。那好，你现在来北京了。对。你学的是广播电视编导专业，还想做这个专业吗？想。如果有机会的话，我愿意继续我的专业。比如说，理想状态，继续从事我愿意做的工作，我能胜任的工作。哇，你真是会用问题来回答问题啊！拍过什么片子？拍过一些就拿最近的来说吧。最近拍过一个我的毕业作品，在优酷上应该有不错的点击率。不错是多少？30万。这是自己做的是吧？自己拍摄。自己拍摄。定时演出的。茶泡好了，却没人喝了。什么叫请？不知道吗？我不知道月亮为什么该请。你不想知道我要请的人是谁？你是大哥，我是大哥。难道你让我听你的？他是你父亲。也是我当年的大哥，他教会了我很多。对敌人的手软，死的就是你自己。后来发生变故，他匆忙把襁褓中的你托付给了我，还有他。这短片是你自己剪的吗？是是啊，是一个又一个的大忌啊。首先桥段一个比一个烂，有兄弟情吧，有关于忠诚和背叛吧，对，有家庭伦理吧，对，还有黑道戏吧，对，是吧？对，你懂黑道吗？我不懂。对呀、啊、但是每个男孩子心中都有一个江湖梦。如果你真的是我的学生，我看到这个，我只需要看1分钟，我就会告诉他们关了不看了，理由是干点你现在能干的，说点你现在能说的，把你自己能够掌握的东西先干好，再去实现梦。李安有没有武侠梦？李安的第一部电影是简简单单的推手，而不是卧虎藏龙。我特想听跟这孩子说一下，包括很多的应聘的求职者，我建议你们回去看一本书《稻盛和夫的干法》，因为我多少次我都想起里头的一句话。76岁的老先生用他一生的人生经验告诉你，与其去追求你梦想的工作，不如脚踏实地把现在的工作做好。好，这个就是一个老人一辈子总结出来的东西。我知道，我在我身上其实有很多其他大学生有的共通点，就是迷茫。我今天来到这个舞台，也非常希望各位老板能给我一些指点，帮我指明一些方向。我希望大家帮助我认清自己。谢谢大家。你是来找工作的，首先，你不是来找咨询的。咱们今天就讲找工作。现在，告诉我，如果你做一个广播电视编导，如果你做一个电视节目的导演或者编辑，或者助理，你的优势是什么？我觉得我的文字还可以。啊，文字还可以。我的文字还可以。来吧，12位做一次选择。江南应该是继续还是离开？请选择。6位留下来的有什么问题？是这样的，你说你有文字功底，你能给我们展示一些你什么样的文字功底？比如说有一些什么作品之类的吗？有，我平时非常喜欢把我心里想的东西随时的记录下来。这个是我以前写过的一封求职信。
不在事业单位干，不代表我是一愤青，所有不爽的情绪也仅供五脏之间的交流。我是想找一个没有屋檐的地方发挥余热，而不是用你财大气粗、店大欺客的嘴脸让我低头。端茶递水我不会。你稍等，你这哪叫求职信啊？你这叫剁老板的信。哦，狠话，充满着狠话、愤怒的话。我给大家念一下。他是自寻烦恼。你听听啊，你听听，小飞，端茶递水我不会。你要是想找一太监，我可以给你推荐的。阿谀奉承可以，不把你哄开心了，你也不会那么痛痛快快的给我钱。你真的认为这是求职信？你有想过你把这封求职信发去给这些公司，你得到了一个电话吗？这挑衅，这是。这个只是我发表在我个人的日志里的啊、只不过是我自己的一个牢骚，我不会把拿着它真的去赌博。哎，对，但是为什么要发这样的牢骚？你求过多少职？说实话，你找过多少份工作？找过，大概十份工作，去面试过10次左右吧。啊，然后呢？然后因为有一些条件可能谈不拢，比如说我在来此之前呢，在沈阳应聘了一家公司，他们每个月只给我800块钱，所以说我觉得。不够，所以你选择拿零。现在你的工作，现在你没有工作嘛，所以你是零啊，所以800你不拿零，对不对？对 ，OK， 我们这句话我喜欢。你别问我为什么离开上一家单位，我可能会告诉你，因为只有垃圾才会待在桶里。真的，果然应了那句每个男生都有个江湖梦，你知道吗？这封信是这么、有江湖气。你听这句话，哇，蛮有哲理。只有垃圾才会待在桶里，我学会了。哇，这句话写得非常好，非常好。这个老师，我想问他一下，那你是不是那个被随手丢在垃圾桶外的那张垃圾呢？对，垃圾丢不准，也可能在桶外。对呀、我希望能找到一个非常合适的拾荒者把我捡起来。夏刚老师，我又找到一句好的。哇，整个夏刚老师，我就一定要念完。你别非要看我以前的工作成果，在垃圾堆里待时间长了，实在捡不出一件像样的。哇，说实话，文字功底真的可以。那个夏刚老师，我相信。夏刚老师，我想说两句话。第一呢，我给你一个建议啊，我建议你回去以后把你这篇东西从你的能看得到的地方删掉，不管是你以后的同事，还是你以后的老板，还是你以前的老板，看到这件东西之后都不，我相信他们都不会认为你是一个可以在身边共事的人，你是一个雷，你懂吗？哎，你是不是在杂志区应过聘？没有啊。那这块为什么专门讲破杂志啊？没有，就是说有些传媒公司他打着传媒公司的旗号，但其实干的都是一些广告公司的事儿。然后你去这样的广告公司应过聘吗？应聘过，所以就有了这样的一句写给广告公司的话。你以为你是谁啊？凭什么你有那么多不乐意的？我还告诉你说，你要是包几个公交站牌或者出本不要钱都没人看的破杂志，就敢管自己叫传媒公司，那我比你肯定是要脸。够狠吧？哎，你这后面的话呀和措辞有点泼了，前面关于桶里的那个还挺好的，但是后面有点像一个没有得逞的人，揉碎了头发，撕开了扣子，满地打滚的撒泼的架势，不好。最后这个不好。尚刚老师，他的才华呢就刚是个双刃剑，一般的人呢就抱怨两句、骂两句得了，他太有才华了，直接来一篇战斗檄文。所以各位，你们的风险是，如果有一天他去了你们公司，干得不好，离开的时候小心给你们写檄文啊，愤怒的情绪再加上泼妇般的文笔，这个檄文有力量啊。可能这个求职者目前是处在还年轻叛逆期的尾巴，还没有回到主流的价值体系当中，进入职场或许对他来讲是一个特别好的转变的过程。能不能踏下心来，可以做最简单的工作？我想这样做。好，800块钱的工资，你觉得太少了？在沈阳，了解北京的生活吧。了解。你觉得在北京你拿到一份你的第一份工作，拿到多少钱的薪水你能接受？4000吧。4000的工资。对。好的，
六位，现在你们的最后一次选择机会，如果你们留了下来，就意味着江南掌握了主动权，选择。最后留下来的两家，没有一家你喜欢的传媒，也基本上不会踏踏实实的去搞什么传媒创作。两家分别是斯凯乐户外、飘后。来，二位做好准备，他现在要跟你们谈钱不伤感情。什么话？我这边提供给你的是一个企划部的工作，我是觉得作为一种价值交换也好啊，或者说它能够给我公司带来的，我觉得那些也是我现阶段要的。好的。同时在这个过程中，我也会帮助你和支持你一块去找到一份你最后要的那种归宿的工作。好的，这是一份工作。嗯、对，这是一份工作。工作地点是在北京。对，是。好。嗯。然后我们可以提供给你的是企业文化大使。其实我一直觉得你的感情很细腻。嗯。这个、啊、你们的大师也招男的是吧？招男的。啊。因为这份工作呢是给你很大的自主性，除了企业的核心元素你不能动以外，你完全可以用你的思想捕捉我们企业文化中的闪光点，然后把它提炼出来，然后你的大使的身份还可以去在，因为我觉得你有文化功底，还有这个写作的功底，可以在我们的企业中进行传播。两份工作，钱的事我不管。好的，请斯凯乐。是这样哈、哦，确实我现在不太知道你的风格跟斯凯乐是不是能够特别完美的结合起来，所以呢，我愿意把你的薪水分成两部分，就是3000加1000，然后等于4000。3000块钱是就是不管他做的怎么样，符合不符合都是3000、嗯嗯。但那1000块钱只要是他的风格，比如说不是那么的悲情，是积极的和阳光的，然后就是4000，就绩效的。绩效啊。嗯，3000加可能的1000绩效。对，好的。是这样，我给你的薪水是3200，应该说这个岗位的试用期工资是2500，正式转正以后是3200，但是我给你3个月的试用期，但你可以直接拿正式期的工资，是这样。这段时间都拿3200，明白的意思了？明白。还有什么问题？在我以后的工作中，这个工资还会有没有一些提升？肯定有，取决于你自己。好的，还有问题吗？没有了。15秒钟的思考，江南，告诉我们你的答案是斯凯乐，还是飘后，还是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斯凯乐。